Coco， 我现在是台大经济三年级的学生。我平常的兴趣可能就是小说，然后看电影等等，然后最近还会去重训室重训跟慢跑。没想到居然可以拿第一名，真的是意想不到，觉得好不可思议。然后终于拿到奖品了，是一个粉红色的包包，好开心，真的很开心啊。拍完一周刊之后，我还有参与过 Password 的广告宣传片，然后还有 FHN 的拍摄，跟吴克群的公益 T 恤拍摄等等。糟糕了，哈哈，我还没停，对，收工会很开心。